高雄陵园外海传出一家三口坐着俗称波特船的小船翻覆，海巡人员获报之后迅速将人救上岸。而船上的赖姓男子表示，他带着六岁大的儿子跟小舅子在陵园海岸坐船，结果被海浪打翻落海。而这种波特船轻巧可拆卸折叠，但是船上没有任何的安全装置，就连救生衣也没有。所幸三人都抓住了船身，身上还有电话，立刻向海巡求援。海巡队员抵抗强劲海风，在高雄凤鼻头外海进行救援工作，仅仅救到三名已经在海上载浮载沉的民众。好，我们要回去了，回去了。获救的三个人在上海巡舰艇之后心有余悸，船上的赖姓男子在晚间九点半从高雄梨园区海岸岸际带着儿子和小舅子坐船出海玩，疑似操作不当导致翻覆。再看一次救援过程，赖姓男子一家人坐的船就是这一艘俗称的波特船，特征是可以折叠拆卸，不需要执照或登记，甚至上网就可以买得到，只要几万元就能享受水上乐趣，被称为穷人游艇。三人获救时，赖先生才六岁的儿子看似勇敢没掉一滴泪，但看看船上并没有任何安全装置，连救生衣也没有，让海巡队员直呼实在是太危险了。波特船属于浮具的一种非法定制船舶，如遇出海游玩时，应搭乘各式经航政局检查合格且具通讯器材及救生装备之船舶较为安全。波特船不用执照直接下水，而赖先生也没有从港口出海，因此根本没有经过海巡安检登记过程。好在他有携带手机，紧急向海巡队求援，危急时刻一家三人全都获救上岸，结束这一场海上惊魂。记者纪亚夫、张秀维高雄报道。